走，今天上这个沉船是吧？带你们挑战一下大鲫鱼啊！去年的时候来这里钓过，这里水面的话比较大，但是鱼头的话比较稀，但是钓的鲫鱼个头是比较大的啊。这边是一个大湾口，看到没？往左边走的话是一个主河道，这里的话走水是比较缓慢的，正常来讲是比较仓鱼。现在是下午3点钟的时间了啊，抓紧时间来整理一下装备。今天选了一把3.6米的杆子啊，中签来测了一下这里的水深，大概有2米左右，水深还是比较哇塞的啊。赶紧做点窝子，抓紧时间少给它做点窝料啊。现在已经下午3点钟的时间，来的比较迟了。这个窝料的话打得精准一些啊，大概1个鸡蛋那么大，少打一些。饵料的话频率给它抽快一些是吧？这个鱼只要进窝，只要给口就可以搂它啊。好，给它来点饵料。加一点点的水啊，一点点的水就够了。好，让它吸水吸一会儿是吧？给它转到铅笔上面去。来，给它捏到我们的铅笔上面去啊，捏得结实一些，泡的时候别掉就 OK 了。这样的话打得比较精准啊，指哪打哪，打近不打远。这样的团子是吧？给它抽个2团的就够了。来，再给它转上1团，等它沉到底是吧？我们稍微用力一抽，给它抽起来啊，这个窝料就散到底下去了。这样的话打窝是很精准的，这样打窝啊 ，OK， 够了。饵料也给它开一下啊。像今天这个天气的话，白天的温度能达到15度左右。虽然说是已经入冬了是吧？但是气温还不是特别低。那么腥饵为主吧，香饵少来一些。最近的话，兴化的螃蟹季节已经过了是吧？它有很多螃蟹塘的水是吧，都排到河里面去，味道给它搞大一些。虾油整上一些，药酒也来一些啊，这样的话鱼可能会更爱吃一些。水比老规矩，一次性给到位啊，这边一半，这边一半，就1比1的一个水比。今天的线组搭配呢，主线是0.8，子线0.4，搭了一个3号绣啊，漂子吃铅是0.9克，主攻鲫鱼啊，调了一个3目半的木索，钓的话钓个3目到4目之间。好了，饵料也反省的差不多啊，给它打成团，空气给它排一排，时间的话也差不多了。来吧，抛下去我们今天的希望的一竿。这打了窝有20分钟左右吧，看到底下稀稀拉拉吐了2个泡，不知道是不是鱼进窝了啊？来试一下吧。中鱼！哇，大开竿鱼的话来个红尾啊，我以为是个翘嘴，不错，开门的话讨了个好头。这条不小了，这一条啊，咦，别动了啊，还是挺长的这个鱼，你看。尾巴鲜红，来吧，第一条鱼必须先入户啊！正好这里卡槽是吧？把鱼货放在这个卡槽这里，抓紧时间，有了第1条就会有第2条。趁着这傍晚的时间是吧？接近4点钟的时间了啊，钓到5点钟，差不多天还是能看到漂的。5点钟以后是吧？现在进入冬季以后，天黑的很早，还能钓1个小时。来挑战一下1个小时能钓多少鱼？来了，这一竿什么鱼？哇，怎么成双成对呢？刚上来一个你的兄弟，你又跑过来了，你是想你的兄弟了是不是？真不小呢啊！我的3号绣钓你的话，属实有点小财大用了啊。钓这个鱼的话，最起码钩子要大一些。别动，别脱钩了啊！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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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看这尾巴，真的是。既然你想跟你兄弟团圆是吧？那就进去吧。哇塞，这个鱼啊，身上腥得很，这个鱼啊，抓紧时间。这个鱼都来的话，鲫鱼也来了吧？看能不能钓到我们想念的大板子啊！来了，这是板子吗？这个力气有点像这个力气。慢慢来。哇塞，怎么真的是奇了怪了啊！
我想钓板子的。这个鱼跑过来，这个鱼也挺好，这个鱼啊，小家伙。咦，你看，你是想起飞吗？这是，飞的话你也飞不动了。你看，算了，不玩了啊。口还是相当正的，这个鱼口，是不是我给的虾油是吧？这个鱼偏喜欢腥味的东西啊。连续中了3条，你看个体都一样的，而且肤色的话也长得很漂亮。你看。这尾巴多红，这尾巴下去吧，可能就是找前面他前面2个兄弟的这个啊，3兄弟团圆了。你看这个大船是吧？还好不是往我们这边过来的，他从前面主河道一直往那边去。我这是个弯口，哎呦，竟然给口了啊！我的天哪，疯了这是啊，疯了！今天奇了怪了，今天。你还真想不开是吧？前面那个3兄弟我已经给他拿下了，你非得过来是不是？你看看，对不对？那就不好意思了，那只能把你也拿下了。这下4兄弟团圆了啊！哎呀，这个鱼调皮，这个鱼又来一个，我的天哪，真的是我是佩服这个鱼了啊，佩服了。前面的话4兄弟啊，有1条没给他拿下，这来个第5个兄弟。这还是不好意思啊，他太热情了，这个鱼搞得我也没办法说，对不对？我也不能说不近鱼情，是不是？进去吧。又来了啊！这是板子吗？这个力气应该是个板子。别跑了啊！要再来个6个兄弟，漂亮！这不是第6个兄弟了。这是板子兄弟第1条，悠的一些啊，抄网已经准备就绪，哪里逃？漂亮！看这鲫鱼个体可以吧？哇塞，可以啊！这才过了多长时间啊？又来一个大船，这船一过的话，这个波浪啊，这个动静是吧？这个窝子又炸了。哟，这个板子，这个不算是板子了啊，小板子1枚吧。有了大的是吧？这个小的看不上眼了，不过也行。板子2兄弟，前面是哥，这是弟。哎呦，又来了，可算收到一个啊！我想他收不到了呢。好，板子3兄弟啊，成功给他拿下。这里水面是比较大，但是鱼的话比较少啊。现在也夕阳西下。钓了大概有1个多小时吧啊！好了，来给大家看看今天的收获啊！没钓到太大个的一个鲫鱼是吧？属实有点遗憾啊。不过这个红尾呀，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！1个多小时的渔获。没有太大的。这个红尾。哈哈，要不要？我拿给你好了，送给你吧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